谁惹谁了。昨天中午呢，有几个疯狂的飙车男子把一整盒的风炮点燃之后呢，就扔进了三峡一家的美容诊所里面，烟火咻咻咻在那边飞窜，然后呢就把装潢给引燃了。那么其实呢，这一家这个诊所呢并没有跟人家结怨啊，恐怕多半是被人家恶作剧了。咻咻咻，大白天诊所里突然发出巨大声响，大门口冒出浓浓白烟，消防人员拉水线，戴口罩冲进诊所灌救，诊所里到处白灰灰一片，碎屑夹杂灭火器粉末布满整片，天花板墙壁壁纸剥落，旁边桌子也被烧得面目全非。就是这个放在地上三角锥风炮，引起诊所一阵混乱。诊所遭到风炮攻击，隔天拉下铁门没有营业。原来一号中午护士正准备开业，突然有一名男子疯狂飙车，点燃手中风炮扔进诊所，烟火顿时在室内到处乱窜，引起火灾。诊所的护士说是有民众丢鞭炮进去然后才引起来，但是结果要等那个火灾建设科来建设之后才能知道。消防人员迅速灭火，幸好只烧毁五瓶装潢。诊所说从没和病患发生纠纷，不排除有人恶作剧，警方将调阅监视器，要抓可恶嫌犯。中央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